手把手祷告手。在孩子的世界中，游戏是很让人有启发性的。看到一群国小的低年级孩子，他们用乒乓球的运球方式来决定谁可以先来 bingo 的游戏成为一条线。这个当中他们需要手脚并用，小心地走每一个步伐，达到了目标才能够下一个 bingo 的棋子。我们看到他们小小年纪却能够谨慎脚步，虽然他们真的不知道他们就在圣殿的地下室游戏，当然他们更不知道来敬拜你。而我们呢，当我们是一个主你的儿女的时候，真的不管任何的大小事，特别是在进入主你的圣殿，我们更要谨慎脚步，因为近前听胜过愚昧人献祭。这是在传道书5章1节来鼓励我们，使我们真的是可以来认识你，得以正确的态度来敬拜你。这是我们要感谢的事哦。恳求主也帮助我们在生活中可以俯伏在主你的旨意下，而荣耀上帝，可以对人有帮助。当然在我们生活中，我们有许多的大小事的决定，只要我们觉得我们的身体是神的殿，我们所做的决定，特别是我们吃下去的东西，哇，我们真的要小心，因为既然是神的殿，我们就要小心对待神的殿，而不要放纵自己的肉体的情欲，而是要更谨慎。因为我们每一个时刻只要有一个敬畏神的心，我们所做出来的决定都可以成为献给主的一个祭物，主都愿意悦纳我们顺服的祭。我们来分享家庭哦，我们家庭的生活是不是愿意符合在主的旨意下，可以荣耀神的名，对人可以有帮助呢？手牵手，基督的手。